崔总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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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都辛苦了。对于今天升职的同事们，我表示祝贺，恭喜恭喜。Maggie，一次任命算不了什么，在大家眼里，你的能力是有目共睹的。你对丰盛付出了这么多，没有人会否定你的努力和价值。 上车，月月，王月月，哎，要么你打车，要么你坐我的车，有意思吗？走，哎，走走走走，哎，不去了，走吧。 怎么了？因为送花的事儿不高兴 ？Maggie 的事儿，你知道吗 ？Maggie， 哎 ，Maggie 她的能力还是不够强，但还有个更重要的原因是，她接下来依然有备孕生孩子的打算，是吧？女的一生孩子怀孕10个月，哺乳期6个月，这么一算，至少1年之内。 所有的工作都要为了这个女同事重新计划安排。可 Maggie 为了工作，孩子都丢了。在你和管一鹤眼里 ，Maggie， 我，再加上叶小白 Marin， 工作再努力都比不上你们两个，是吗？就因为我们要结婚生小孩，然后我们的精力就会被分散，就一定会耽误工作，是吗？那在职场上，女性的拼搏付出还有什么意义呢？ 您走吧，您的精神我已经心领神会。放心，如果我有机会升职，一定给您个不孕不育的保证书，行吗？你放心，我敢给你保证，就算你给我保证书，我也绝对不会给你升职的。为什么？ 总在夜深人静悄悄地，因为我怕你会像叶小白一样爱上工作。万一我爱上你，你是一个小职员的话，那你随时都可以辞职。 再喝一点嘛，好不好？果果，果果，4点的时候喂过一次奶了，记得跟他奶奶说一下时间啊。善意提醒，注意一下你老公和赵总女儿的关系。嗯，啊，跟妈妈说再见吧。 路上注意安全。放心吧。
拜拜。拜拜。果果不哭好不好？妈妈马上就回家，妈妈工作完就回家陪你啦。哦，不哭，果果最乖了。对，回家陪你，皮卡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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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对？皮卡丘。大姐，都出大事了，你还在皮卡丘呢？妈妈，你先抱他去睡，我这有点事，啊，先挂了。快看，什么情况啊？一大早上，风声好多人都在传这个，说是从浪山传回来的今日份绝密。姐，你这个时候不能再怂了，这俩人什么情况啊？要不然让爸去找个私家侦探给你查一查。傻了呀，这上百亿的项目都做了，这些小事儿扛不住了。昨天让你处理的，停，现在是想工作的时候吗？你都让人欺负成这样了，管一鹤是不是觉得你娘家没人啊？这个账我找他去。哎，不要。月月，这件事情我自己会解决，你回去先不要让爸知道这件事。就像你说的，这一点小事我还不至于扛不住。你真的可以吗？真的，这件事情也只能是我自己去面对和解决，我不会逃避的。你先回去吧，一会儿我就回去上班。那你好好的。亲子姐，哎，你别动，你别动，那个阿姨回头会收的。嗯，我穿这个好看吗？亲子姐，你穿什么都好看。不过，这些衣服都过时了。又该买新的了，啊，还买啊？你喜欢哪件随便拿，多给你都行。青子姐，这也太……太什么？太浪费了。我爸不就是希望我拿时间用在花钱上吗？我要不这么做，多辜负他的一片苦心啊！我现在想出去闯。他把我所有的卡都收了，不就是怕我买张机票回深圳吗？其实我要想走，你就是24小时盯着我，也没用。金子姐，你要走了，我工作可就没了，我这实习期还没过呢。放心吧，我不会拖累你的。哎呀，其实就这些衣服啊、包啊，我把他们都卖了，换张机票都绰绰有余。你是不是觉得我是一个混吃等死、没用的富二代啊？嗯。其实我在深圳不这样，真的。哎，
你大学刚毕业吧？那你不去外面的世界闯一闯，多可惜啊！我在深圳的两三个月可充实了，连花钱的时间都没有，天天忙工作，开心的不得了，那比逛街买名牌有意义多了。你说现在有理想的那些年轻人，哪个不打破脑袋往一线城市挤啊？你一个是本科毕业生呗？嗯，你说你每天把时间都浪费在陪我逛街上了，多遗憾呀！好怀念在深圳的生活啊！人这一辈子有多少时间可以浪费？有多少青春可以拿来拼搏？金子姐，我也想拼搏，你可以帮我吗？你说他把东西都卖了？他把以前所有的东西都卖到了奢侈品回收店，兑了有10万元。他这是要跟我示威啊？那10万他也没留，存了9万到您的卡上。哦，他这是要跟我划清界限呢？啊，那剩下的1万块钱呢？啊，还有，咱们派过去的那个秘书处的小贾呢？不是让他盯着镜子吗？我正要跟您说这事儿，小贾他辞职了。辞职？啊，被金子鼓动的，说也想去深圳发展。那1万块钱啊，就是金子借给小贾做创业启动资金的。小贾的辞职信上面说，世界那么大，他不想浪费青春。哦，你的意思，他把咱们派过去的那个小探子策反了。行啊行啊，果然是青出于蓝呐，不愧是我赵富城的女儿。你从哪儿来啊？哦，深圳。深圳啊，大城市啊，怎么跑到我们这个小地方来啊？出差吗？来找个人。你好，这是那个生生果业吧？啊，我找一下那个赵金子。谁？赵金子啊，就你们老板女儿。管总，有事吗？我们之间以后也要这样吗？以我们现在的关系，这样有什么不妥吗？等等，你现在有时间吗？我找你有事。留下。喂，金子。怎么了？我在浪山来了。你看这人你认识吗？不让我进去。张叔叔。这是我朋友来找我的，哎，他跑错地儿了。哦，你朋友啊？哎，好。你这门口不写着生生果业的吗？张叔叔是果园的负责人，你是不是傻呀？那门口几个大字写着呢，生生果园。你是不是瞎？算了算了，你在这等我吧。啊，我过来接你。行。啊。你是我们小赵总的朋友啊？啊啊，不好意思。没事没事。
找你来了呗，找你打游戏。说说你，你这还一去不回了，你还欠我们一顿饭呢，招呼都不打你就回浪山，你说你合适吗？你成年人这么不负责任。还有你那个深圳那个房子你退租了吗？这么大个人了还能让你爸给扣下，你是不是傻？你怎么回事啊？你见着我不应该开心一点吗？你干嘛发那么大脾气？不是欠你顿饭吗？还欠你啥？一块补了。走走走走，快上车。我想修改我们的补充协议，改为果果18岁之前由我抚养，但你有探视权。这怎么可能？你怎么可以那么随便的出尔反尔？我随便？这句话恐怕从你嘴里说出来不合适吧？你什么意思？管一鹤，我以为我了解你，也曾经相信你说过的话，但是我不希望这些影响到我的果果，好吗？小白，这是个误会。是不是误会？你没必要跟我解释。我们已经分开了，我现在只想给果果一个安逸稳定的生活环境。事实真的不像照片里面这样。管一鹤，我知道自己有时候在感情方面比较迟钝，但我也不想当个傻子。事实如此，我不想管，也没有资格过问。你和任何人有情感纠结，已经是你自己的私生活了。我只想好好照顾我的孩子，既然这样，我成全你，但是孩子的事你最好答应我。请你想想，为孩子尽过什么责任？小白，夜幕下的星空，每一颗帮我转秘书办，小李是吧？我管一会，你立刻帮我去保安部，把上个礼拜五7:30到8:00的总部所有监控视频发给我。是，马上。还有，这件事必须保密。严总官，还来人吗？哎，经理，你听我说。若再多一些宽容，故事的情节是否会不同？过往的岁月不停翻涌，想要填满黑夜的空洞。也许从未发现，帮我接人力资源部总监。让我不经意间忘了伤痛，让人爱过之后知情。你好，我是深圳办的管一鹤。最近财务部的何胜宇和刘文军给公司带来了负面影响，我希望浪山总部对这件事情做出处理。没错，是我的意思。好，谢谢。再帮我接法律部的严律师。严律师，我管一鹤，是这样的，最近丰盛在散布一些关于生生果业高管的谣言，对我们的再融资宣传造成了恶劣的影响，准备律师函。没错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哎，我算是明白你为什么有钱人都健身了，你这不运动，这逛街都逛不动。你这比在深圳还能逛，没钱逛逛还不行啊？逛逛我又不买。哎，行行，你逛吧，你让我休息一会儿行不行？累不行，腿都快断了。就休息5分钟，楼上还没逛呢。往后我的人生就这样，坐吃等死。哎，你哥现在怎么样啊？就那样呗，工作顺利，上司信赖，吃好喝好，吃嘛嘛香。吃嘛嘛香，有什么了不起？走，现在带你吃香的喝辣的去。去哪儿啊？咱也
吃麻麻香去啊！我还告诉你，今儿我本来打算跟姐儿几个晚上蹦迪去，你这招呼也不打一声就来了，够意思吗？把姐们推了，专门陪你，带你见见浪山的世面。走。哎呀，这都是朋友，你放人鸽子多不好。咱俩一块儿去，让我见见你朋友。You sure？ 哎呀，确定。走。那你可得做好心理准备了啊。最近你天天送我回来，怎么想跟我表白？是又怎么样？不是又怎么样？是的话，我会想未来，想跟你结婚、生孩子，想要你负责。不是的话，那你就别招惹我。就算我是笼络下属，体贴女员工。高山，这地方全是渣男，以后我跑回来都不要你送。月月，叫我干嘛？我。我之前有个项目，是山西绥源跟深圳盛世合作开发的房地产项目。绥源叫我去做尽调，现在接近尾声了，我把它交给你吧。知道了。还有，我需要一个助理，跟我一起去浪山。好。我照顾他啊，到了微信说一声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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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。你说你拼什么酒啊？真是没事儿，你开车来，你不能喝，我帮你喝，我帮你挡，我能喝，没事。你挡什么挡？走吧，我送你回去。等等，我缓一会儿，缓一会儿。我跟你说呀，我那会儿跟他们玩的时候能喝着呢，我只是不想再那么玩了。我就觉得我吧，像是那井里的蛙，跳出去了，看见了外面的世界，就觉得这些太无聊了。哎呀，反正我今天算是长见识了，今天玩的原来都没玩过。说，我是不是长大了？真的，你看我在深圳工作，也挺辛苦，挺累的。每个月挣的钱还不够我买个包呢，但是我觉得有意思，我开心啊。我爸偏不信，在他眼里，我除了吃喝玩乐，别的啥都不会。还误会我跟管一鹤跟你哥，怎么可能？我疯了是吗？也怪我，怪我那会儿盲目崇拜。现在我想怎么解释，都解释不清楚。金子，其实你挺好，我一直都挺喜欢你的。
行了行，我知道你喜欢我，走吧走吧走吧。小心台阶，我给你开门。慢点慢点，小心头。看到你所有不好情绪都会消失，不话不说的关系，系好安全带，从不讲客气，一个眼神就能证明我们的默契，没有人比你更懂我的心。怎么了还闹吵？有时争吵有时闹脾气，可还是一趁我还没醉，有句话我从深圳过来打一路草稿要跟你说。草稿是找不着了，我就这么跟你说吧。金子，你是我见过最漂亮最聪明的姑娘。干嘛呀，喝点酒了不起啊，就装怂人胆，非得现在表白了。金子，你跟我回深圳吧，我养你，我照顾你，你不是不想在家吃喝玩乐混吃等死，不就是想让你爸看看你自己的本事吗？你跟我回深圳，我虽然我没几个大钱，但我绝对不会让你饿着。我真不想看你这么自暴自弃。我没有自暴自弃，我就是放弃了，不想跟我爸较劲了。他不就想让我做纨绔子弟吗？吃他的用他的像废物一样，养肥了随便找个他满意的就嫁了。我听他的，也算这些年我爸没白养我，我也尽孝心了。赵君子，你什么样你比我清楚，你要真甘心现在这样，我就当我来浪山印证我看错你这个人。谢谢桑夏，我知道你可好了，可好可好。感谢遇见你。管总跟赵总女儿在一起了，哎，小白不会还不知道吧？这谁知道呢？他这也太可怜了。群，你看看我们，对啊，全部都传遍了，就是他，小点声。这也说了。麦月姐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为什么所有人看我的眼神都怪怪的？你不知道？我知道什么？这倒还让我蛮意外的。我先正式跟你道个歉，毕竟是公司的失误造成的。生生果业有个人拍了管一鹤的照片，发给了公司的一个同事。这个同事是新来的，不懂规矩，把照片上传到了公司内网，网络技术部门又没有进行审核，生生果业对公司的管理非常不满，所以希望你能跟管总沟通一下。我根本就不知道这件事，我跟管……我希望在工作中，我是我，他是他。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？所有的工作都是我一个人完成的，管一鹤也没有给我透露过一丁点的内部消息。在别人眼里，你和管一鹤就是夫妻。生生果业因为你的提案选择了和丰盛合作，现在又因为照片的事情踩了你的雷，惹事的员工也因此受了处分。你说你从头到尾都不知情，谁会信？你和管一鹤只要一天是夫妻，你就解释不清。所以大家对我平时的工作、平时的努力、我做的提案内容、我的人品就一点都看不见？看见归看见，相信归相信，在生活中有多少人会承认比自己优秀的人还比自己更努力？所以这是职场的必修课吗？不是职场，
是人生的必修课。我真是没有白叫我这个名字。小白，人生不是书本知识。谢谢麦瑞姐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吓我一跳。姐，你有没有黑色基本款的小礼服可以借我一下？你看，就类似于这样的。哎呀，我现在忙着呢。哎呀，姐，高山让我跟他一起去浪山出差，我得准备两套衣服嘛。姐，你就借我嘛，好不好？他又承诺你什么了？没有承诺我什么，我就是想再试探试探他。对了，那个随缘的项目你了解吗？哦，我记得好像从管一鹤还没有离开丰盛的时候就少儿不再做了。高山呢，现在把这个项目交给我，让我尽快收尾，我已经都做好了。不过我想请晋升最快、经验最丰富的高级经理帮我看一下，好吧？我不想在他面前出错。呀，小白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果果。这是送你的。果果免疫不好，我怕他花粉过敏，家里已经很久不摆鲜花了。我都忘了。坐吧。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关于那个谣言，我已经给丰盛发律师函。相信我，我跟赵金子真的什么事都没有的。因为你的这封律师函，网络技术部门有一个同事被处分了，全公司的人都觉得是因为我。但只有这样做，才能以儆效尤。以后不会再有人敢发一些不负责任的言论。一鹤，我想公开我们分开的事实，不然你的任何行为，其他人都会觉得跟我有关啊。当初说不公开的是你，现在说公开的又是你。小白，你这样反复无常，到底想要干什么？不公开有不公开的道理，可是现在不公开已经不行了。不离婚就没有这些麻烦。小白，离婚不就是一时冲动的后果吗？过了这么久了，我们应该理智的好好处理这个问题。我对你的感情一点都没有变，难道你看不出来吗？离婚对于我来说是深思熟虑的结果。那你是真的想跟我彻底断绝关系吗？以后如果我真的有产后抑郁，你会怎么做？那就该吃药吃。
隆重吗？这可是我和山哥第一次异地单独相处，万一花前月下暗生情愫呢？做好准备嘛。姐，哎，我就借了你一条裙子而已，不至于这么小气吧？我小气什么？我是担心你想的太浪漫了，到时候别失望就好。跟高山出个差而已，至于这么开心吗？你不是说他很紧张另外一个女人？他只要没结婚，我就还有机会嘛。哎，不过我还是提醒你，高山到底是什么情况？他跟那个女人现在结束了没有？他心里装着别人，你穿得再美也没用的。高山他跟我表白了。啊？哎，我告诉你啊，高山他这个人呢，就是一个老江湖，即便跟你表白了，但他心里怎么想的呀，有谁会知道呢？哎呀，我又不是没有见过他玩世不恭的样子，这次不一样。知道他，虽然他没有说出来，但是我懂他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了？反正照我和山哥这样的发展趋势，我应该很快就要辞职了吧？你就这么笃定跟他的关系啊？不笃定。可是我也不知道怎么喜欢上他了。他就像一面绝壁，我在下面急死了，可我就是上不去。现在上面掉下来一根绳子，不管这根绳子有多不靠谱，我都要试一试。月月，我很佩服你的勇气，但是爱情不是赌博，不能都靠试一试。你把你的事业和爱情都赌在了和他的未来上，万一他不是真心喜欢你，你怎么办？社会对男人和女人的要求是不一样的。那我也愿意。姐，我跟你不一样，是我先爱上他的。为了我自己的爱情，输了也值。来来来，大家干杯啊！好久没在一起了，干杯！干杯！咱俩划两拳，来啊啊！来吧来吧，二五二三四，王总，输了，喝喝喝！来。我是果汁加工厂的小杜，敬你一杯。别让他喝了，我来。好，好，来来来，继续，来，你来。小白。